叫针刺，又叫针刺。展翅的很漂亮的，哇，太美了！这个针刺，它就是求偶的表现。对对。我叫谢芳林，今年45岁，是从2016年开始做观鸟旅游的。作为鸟导的话，就是要像鹰一样的眼睛去寻找跟发现，听到它鸟的叫声来辨别，这是什么鸟种，然后还有更多的这个鸟类知识，做好全程陪护的这个工作。有一次在拍摄三宝鸟的情况下，就是它那个巢呢已经比较腐烂了，里面的小鸟那就掉到河中间、水中间里面去了。然后我一看到这个情况不对，就赶紧游到它的河中间，就当时把小鸟救起来，放到巢穴以后呢，公鸟跟母鸟就是那边绕着我那边一直飞来飞去，转来转去，那边一直叫。鸟跟人一样也会通感情的，也会懂得感恩之心的。山水阙歌，百鸟和鸣。这里是最绿省份的最绿县，福建省明溪县，一个将观鸟做出文章、做成产业的地方。在空气可以卖钱的今天，观鸟是不是也能致富？谢芳林趁势而为，开始学习鸟类知识，成为了当地第一批鸟导中的一员。2017年，他带着一批批鸟友，定格下鸳鸯上树的精彩瞬间。照片刷爆鸟友圈，明溪靠着生态观鸟打响了名气。鸳鸯是最早我们作为观鸟打造的一张名片。我们这边比较特色的一个是白鳍长尾雉，还有一个我们的斑头大翠。斑头大翠目前是在全国，包括全世界，在我们这边的话是比较容易拍到。在其他地方也有分布，但是很少发现它，这个是比较特色的。我们冬天有种几片田呢，就特地不割它，那到现在应该也6个年头了，延续只种不收割，就是为了给鸟类补充食物。这个就是有一部分就像我们的鸳鸯一样的，原来是候鸟，慢慢的也形成了一些这些留鸟。在当地，爱鸟护鸟已经是一种习以为常的共识。这种对待鸟儿的善意，也换得了鸟儿更多的眷顾。这几年，明溪境内观测到的候鸟数量也在逐年增加，新鸟种记录频频刷新。候鸟在迁徙的过程中呢，通常会在沿途选择食物的来源，比如说水域啦、湖泊啦、农田、湿地等等。那我们在候鸟迁徙的重要区域，或者是重点的栖息地，我们会选择通过森林质量基准提升，种植一些果树，在农田湿地旁呢，会保留一些水稻，来对候鸟的食物进行一个补充。谢芳林算了一笔生态账，观鸟团一行10人至几十人不等，在明溪行程往往10天半月，接待住宿、餐饮、交通、特产采购，还有观鸟点上的机位费等。人均消费每天400元，收入可观。我们这边吃住行都有吧，也可以到动车站去接。我们可以拍到的1级保护动物就有白颈长尾雉、黄腹角雉，还有2级保护动物白鹇、鸳鸯等。像我这样爱好的人也很多，经常我们都是利用周末的时间，成群结队的去。开窗闻鸟语，处处见诗意，丰富的鸟类资源催生了观鸟产业。随着拍鸟大军的蓬勃兴起，明溪生态观鸟做得风生水起。我们习总书记说，中国式的现代化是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现代化，所以我也非常看好我们的这个观鸟产业。另一方面，可以带领我们的村民进行增收；一方面是可以保护我们的生态环境，让我们的家乡建设得越来越好。